对不对？过去大军那个啊，做一只一只，那个要恁来钓啊，那样啊。所以有时候想想过去无明呢、啊，就会惊，赶快好好忏悔。内心里面，还不是跟他杀心的呀？心态爱生气、嫉妒心、傲慢、丢，我的个性挂败，还在边那处理啊？所以各位个性好歹，你问恁翁好唔好啊？问恁某就知，伊甲你判死刑，有理也无理。后摆要来拜龙王，恁某爱等因啊，恁爱啊等因啊，有好啊无好无好，免来先扫平扫再讲。啊，拜几工啊，无要改，那执着一个法，那这样意义就不大。有理也无理，人家爱想好啊，所以忏悔啊，咱卖个做唔对个代志，咱来做好，来皈依好唔好啊？皈依佛。法佛所讲的法，你也去做，唔能够用家己的想法啊！你要用家己的想法去功夫搞，那我安尼，我那安尼，那你对你没有帮助。修点小福报，这个福报和你好西人靠后面又怎么样？嘛是还破病，嘛是还死，一点办法都没有啊！所以，那各位要真心的皈依三宝，那按照你要了解佛法，了解经典，安尼去做啊，去改变家己，安尼才好。啊，各位，你爱讲，我用我的性命以及三步，叫我跳我就跳，叫我当就待，你莫多啊，该开会讨论，袂个唔袂个唔安尼，唔知变安怎。所以我定来讲，一定要食菜啊，面面后摆你就食袂落啊，我甲你讲，汽车你免来食。我定来甲因劝，你莫讲卖这啊，啊卖这啊无人抬啊，卖皮包啊，你后摆皮用白了了嘞，皮包啊。但是我们只是慢慢跟他说，慢慢跟，听还没有讲完，业报就来了。这个世界啊，下面不快，业报快不快？这个资讯时代，业报最快。你就像一个通讯、一个通缉的人，你橡皮卡可能你的脸书，全世界鬼拢要找你啊。所以我跟很多女孩子，你不要放你的相片上去哦，你过去情债债主马上来找你。除非你是引蜂招蝶，跟你来看我来，我托你旁八卦斋啊！你只是凸显你自己，凸显你自己的话，那鬼就会找你。所以有一个人去帮我补灯哎，他说我灯哎，卡了给咩灯去？想弄这样这边落去，白天玩女人，晚上做烟供啊，因为要做行李啊，啊，就去饮酒啊，就去跟女人玩一玩啊，做烟供也有功德啊，安尼啊，伊嘛要来做烟供啊。那这样以后靠那边登记啊，因为有这个业很重，所以今天你们可以做愿修一切善，要首先愿断一切恶，叫花朵，要千万不能含着杂染心，一个不好的动机，然后去修那个善，啊，那就不好啊。所以各位要完全归佛归法，来按照佛法去走，归身不能讨价还价。无要紧啊，我心都袂歹啊，你都好，我冇报喜吧，佮袂歹食，啊！但是问你啊，你这个业善恶不抵消啊，啊！就算你假寿星啊，心肝不好，爱念人，啊嘛袂使啊！那这个要100%，所以安尼讲话都得到消业啊。在里面看到100%的解体，你唔通从100%的解体想要贪，结果做出来讲贪污，就是讲。人捐100万，互你叫你去救灾，你敢靠靠的存20万，哈你。所以，因为你没有把这个戒用在你身上，你就展现不了慈悲的力量，归身，OK 吗？所以各位要完全听佛的，装入我们的法，展现在我们的生命，叫佛法身。念几遍，嗡啊吽，哎，佛法身，哎呀，这边你佛的法进入你的。心没有用你的想法，又去利益众生，要全然的阿弥陀佛都得了，圆满的解脱。所以修行不用顾，不是讲你不管再该修100遍，而是你一次就可以 OK，一次就圆满的接受，不然呢，后悔来不及，后悔来不及啊！有时候人生就是这样，一下就黑白了啊！你下了地狱，你真的后悔来不及，191年呢。后悔来不及，那人间几分钟痛就这么痛了，100高转1米呢，这不能开玩笑。所以各位爱家的，你个亲戚朋友、子孙来讲，我伊唔听伊的代志，但是你无甲讲你的代志，
啊，所以叫我讲要参加婚礼，我讲你要食素食呢，食素食毋才对，你要结婚呢，动物拢无快乐，你哪会快乐？我有讲啊，哦，啊，你会办错你的代志哦，啊，但是我一定甲讲诶，一定甲回应诶，但是呢，我不能不说啊，这要讲清楚的。准备好阿未？哎，百分之百归因，然后用家己的想法啊，罔度孤，罔念佛啦。啊，反正我冇念啊，毋是无咧念啊。很多人都是这样，很随便啦，用自己的想法。咱台湾人不是歹，够善良，私心比较重啦，私心较想家己，较袂人害，还是较想家己。台湾人要侵略谁？不被侵略就不错啦。台湾人要欺负谁？对不对？不可能，台湾人不错，很善良，但是也不能太自私，不能太有自己的想法。那各位要观想哦，哦，你跟他讨个怕亏，赶快。把自己头都打开啊，然后让佛菩萨的圆满的身口意引导你，卖用自己的想法了，好不好？一心两佛，一心皈依三宝，咱大家都别忘记，了解吗？那世间五个出家人五个想法，那就乱去啊。既然出家，那按照三宝的教戒，无人会冲突。但是这个末法就是会有这个问题，但是我们自己不行，要。完全依照佛法，你的生命就自在，就超越破悲嘛，都要掏球消业障，因为你了解佛法，就别不会抱怨啊，放下屠刀，立地成佛。各位爱做这个，改掉精进的人，好不好啊？啊，就叫做主干，佛说给你点一个，OK，你就改啊，安尼啦。可不可以用物件给你顺，你才会改得较歹多啊？啊，因为业报一来，你才真歹处理啊，所以各位要很。完全的去思维，分类选下面，分别给我做下面。我去顾安的供，不能按照我的个性情绪，欢喜的供，不欢喜的不供，爱没了没，那就都不是修行。修行要随时以佛法来引导自己。啊，各位丢掉戒体，爱好好啊保护，以免啊保护，也好好啊乞丐，在外表上爱表现出这乞丐的精神呐、啊。尤其咱菩萨都是柔和、忍辱、热忱、悲心、关怀，才表现出你的人格。看来菩萨都那愿断一切恶，愿修一切善，是度一切众生的，要把它显现出来。那要用无上菩提心来表现，来乞丐，要表现出无上菩提心的内容，不是利菩萨心哦。看来菩萨该是，当愿所有的众生都卖红台啊，直接搞下红台啊，咱拢足艰苦的，要去救活一切生命，心爱安尼想啊。菩萨该用心来乞丐。啊，解脱解是讲，我今日都无杀生，迄是为家己。菩萨解是任何一只众生拢卖红台，拢要甲求，跟那弥勒菩萨的心态共款。所以我问各位，站在菩提心，各位为什么要来受八关斋戒？为什么？弄丢弄丢，但是古来讲，为了成佛。啊，为了成佛，你要普度众生，你没有成佛，怎么普度众生呢、啊？啊！但是为了众生，我们功德马上回向给众生，啊！但是回向给众生，功德更大，然后所有功德又回向成佛，对不对？不是回向现世健康啊、发财啊、老公对我好啊，那个不用回向，那个是自然的果报。你脑会的福报，柳絮的福报啦，啊，自然的果报。当然有一些是特殊的，比如说一些人没给你害。那你要做功德，要特别回向给他，也回向给他的祖先冤亲债主。安尼伊都袂甲你害，不是你怕被害，而是不希望他造恶业，要干嘛？不希望他造恶业了，而回向给他，他心就会改变。这就是佛法，所以各位不用烦，不用担心，只管修行回向很多，卖欢乐，好不好啊？欢乐就是你对三宝不相信，你相信三宝，什么代志都没欢乐，你该回向，你该念普门品，伊都点点安尼啦。啊，伊就袂甲你骂，不让他造口业啦。自己生生世世、分分秒秒都精进在修行，所以不要堕落三途八难。什么时候可以去三途八难？就是讲你已经进得空性，不退转了。跟他给了世界再来啊，你是要去啊度众生啊那些啊。那现在还没有，我们就要把握好的环境因缘来修行。第二个呢，各位要把握一点，来永远不恨别人。如果你这个人的内心里面还会恨，还会抱怨啊，你没有资格修菩萨道。菩萨道是承担众生苦，了解吗？承担众生苦。虽然各位我在恭维有人写个底，我是慈悲啊，我不是谴责对方，我没有生气这两个字啊，但是只是要
对，为对方好，该柔软柔软，该借机会也就讲一讲啊。但是各位呢，但是永远要有一个想法，不但不伤害对方，愿代众生受无量苦，莲花这个碗啊，承担众生的苦，所有的功德，所有的好处要给对方，就是告诉我们要有这个绝对无嗔的大悲心啊，承受对方的苦。好，念一下嗡菩提吉达，木德巴。达雅米，就是希望自己跟所有众生都能够保持圆满的佛的心，无上菩提心。刚刚讲这个是各位对讲的，任何时阵做什么代志，要用佛心去做代志，卖用自己的心呢？所以咱可以了解阿弥陀佛、地藏菩萨、释迦牟尼佛的心态。那佛心就在经典里面，所以你嘛爱看经典，按照经典来表现一个好的人格的心态。用佛心去做代志啊，用佛心去做代志，拢是同圆满的心，有法度帮助众生。所以你只要愿意，那佛的心就显现在你的心内底。咱虽然今嘛不是佛，但咱法度显现佛的心，因为咱是皈依的人啊，你要按照安尼去做。有的人真正就爱困，念佛就是困啊，静落来就是困。然后呢，你会有魔障碍。魔就爱睡觉，有20种魔会障碍你，会让你越来脑筋越来越混沌，事情越做越不好，脾气就会不好啊。然后又骄傲又不好，为什么做不好？那你只能强压，用这种骄傲来盖住你的不好。那因为你懈怠了啊，所以各位别再秉惰。下面各位都好混，非常有耐心，任何一件大大小小事情，很耐烦、很慈悲的把它完成。你要有这个想法，你不能说，哎呀，抱怨了，今天嘛，我要做较悬的，我要做较低啦，要样样事情要有耐心去圆满佛法，特别六波罗蜜，免得走，你别再缺一个，我就报喜得好啊，我有钱报喜，安慰你叫我去，去做别行，去禅定也好啊，去般若看佛，迄种麻烦呐。真正人讲，师傅，迄是恁师傅，唔叫法度，安尼啦，那个是借口。那出家在家还不是都是人啊，所以各位要勤修六念。那这个六念同就要背啊背，我真正每件代志都符合六念法去走啊，戒律守好。如此的话，恶业烦恼习气自然除灭。做人爱做个把人钦佩你，在你身上看不到恶业烦恼习气，而且看到不断的减少，不断的在进步。哎呀，这个修行太好了啊！所以各位千万不要。我多讲，倚老卖老，老了反而难调了，很麻烦呢。我们是身体老，心年轻，无力啊，无力啊，心非常的年轻自在，像阳光一样，充满力量，充满信心。但是，而不是一种格格不入。你这人安怎讲嘛？讲你这人一定成婚，你这人一定去相骗，给老世界，把人拢有感觉啊！因为呢，免当下的戏，今晚的怎样？因为你做的东西嘛。不执着世间往生净土，中道那是下课去开包菜去。你敢看我有信菩萨不？对方看鬼讲，你什么意思？我想八关斋戒，无行啊，无行。世间菩萨是要让人看到，大家拢乌乌吵吵，你敢那一朵莲花徛咧遐，让人看咧啊。所以人要给别人这个感受，这个感受是从你的心态、行为表现出来的这种外表威仪。真是的啊！各位要表现出来世间菩萨，因为我们在利益众生嘛。那世间有人修精进修，不管在这世间少灾少难。打开生命电视台，就是打开您的心，打开您的心，就让我们心中的佛陀呈现出来。把爱、慈悲、平等、清净的智慧，愿各位常常打开生命电视台，打开您的菩提心，也期望各位多护持生命电视台。护持账号：19965232，19965232，户名：生命文化基金会。